都卡那么久了，为什么还不出来？如果没有人刺激，根本也不会突然大吸气，你也不会去用力的吐气，更不要说把痰液排出。那如果咳不出来怎么办呢？我们就要进行所谓的气道清除的治疗，撅嘴式呼吸。吸气的时候，应该要感受到这个胸廓起伏。非常多的抽烟患者其实没有去诊断慢性阻塞性肺病，但是他们的呼吸或者是卡痰会因为撅嘴式呼吸而受到帮助。再来是腹式呼吸，鼻子吸气的时候呢，腹部向外推出，用力收紧肚子的肌肉。腹式呼吸呢，可以跟撅嘴式呼吸两种一起搭配。这两个的好处是说，不管你是现在坐着、椅着都可以做。有3个很棒的咳嗽方式，一个是正常的咳嗽，分段哈气咳嗽法。哈气咳嗽法这个非常重要，真的非常的实用，它会强迫你的声门打开。这个哈哈哈的动作呢，其实就是让你气道里面的痰稍微的松动，最后想把它吐出来。关注 Walker， 分享超实用排痰技巧给你。